柯文哲一家都坐，台湾人随时你甲你提切吼，不要那么坐吼、哦。你若阁继续安尼，民众党真有可能就毁在你的手上。咱嘛看到一个政治明星伫咧台湾的政治舞台顶面吼，因为家己的不堪、家己的权谋，他自己那么贼的状况下，咱看到一个政治明星飞去到天顶了后，快速的陨落。什么停权，结果立委阁跌了，其实乱七八糟啦。啊，这是台湾政治正常发展该有的轨迹，这个是我们一点都不乐见。佩琴看房是因为想要换房子吗？小心！你怎么不帮女儿买房？我都小心了，我都小心了，我都小心了，小心了，小心了。可惜梁秀菊为什么没有继续帮你管账呢？是要避嫌这个球员兼裁判的问题吗？谢谢，想问他的口吻啊，刚才那个费用导航的事情，确实要当此地问。柯文哲一家都贼。台湾人随时你甲你提切吼，台湾人随时你甲你提切，不要那么贼吼、哦。你若阁继续安尼，民众党真有可能就毁在你的手上吼、哦。那咱嘛看到，咱嘛看到一个政治明星伫咧台湾的政治舞台顶面吼，因为家己的不堪、家己的权谋，他自己那么贼的状况下，咱看到一个政治明星。飞去到天顶了后，快速的陨落。上可惜的啦，上可惜的是这个小草，本来对政治怀抱期待，结果一声去有柯文哲骗个团团转吼，所以这是上大的遗憾。柯文哲嘛，做一个最坏的示范啦，啊，所以不过乐意的，这个庆幸的，就是讲还好，有一挂小草已经慢慢变作是青鸟哦。那么我们也希望。台湾的政治舞台也让政治真的正常的发展。咱知道台湾是政党政敌，我们也不期待这个哪几个党是独大。所以如果民众党乃当正经回到古早所谓白色力量，所谓透明公开 SOP 的话，那么乐见伊会当这个协助台湾的这个政党政治的这个正常发展哦。但是看起来不太容易啦，那怪人啊，无真的。这么贼的状况下，金能刚底下处理黄珊珊的代志吼，也是充满权谋嘛。什么停权，结果立委阁跌了，其实乱七八糟啦。啊，这是台湾政治正常发展该有的轨迹，这个是我们一点都不乐见。今天你来家关键的场，我再讲一遍，就是要让柯文哲出门的时阵，随时提醒家己，全台湾拢在甲你斟酌，不要一家都贼。啊！若是正经，有一天变成一家都是贼，啊，你就作惨个啦！哦，台湾就完全无你立足的空间啦！哦，开始，谢谢。民众党主席柯文哲近期因为政治现金的风暴延烧，可以说是让他陷入创党以来的最大危机，而媒体已经一连几天都在他的家门口前守候，就是希望可以得到柯文哲针对目前的查账进度有一个最新的说法。因为这记者会啊已经延期，已经从昨天开始就没有再开。不过今天一大早呢，这个台湾国的理事长陈君涵是直接到柯文哲家门口前喷上了这柯文哲一家都贼的这个喷漆。那你现在看到的画面是环保局人员已经赶过来清理了，喷漆的时间差不多就是落在7:30到8:00这之间哦。那这个环保局人员也非常快就过来清理，因为就是怕说呢，附近其实都是住宅区哦，这附近的邻居恐怕就会感到非常的困扰，因为其实刚刚已经有非常多路过的民众哦，都在频频的这个注意这一边。而柯文哲呢，今天会比较晚一点出门，大约是在8:30之后才会到
到这个台播大楼来开会哦。所以今天这个台湾国的成员也是知道这件事情，所以今天也是大概在7:30到8:00之间就来到这边喷漆。但是呢，其实这附近的住户啊也都觉得很困扰，因为柯文哲的这个争议延烧，所以呢近期也都让这个他们。也都让媒体呢是聚集在他的家门口前。那柯文哲如果稍后有最新的说法，我们也都持续为你掌握。以上是最新。现在会妨碍交通。配型看房是因为想要换房子吗？你怎么不帮女儿买房？我要走小心了，我要走小心了，我要走小心了，小心了，小心了。主席是6万楼也可以一起看房。对哦，撞到主席了，撞到主席了。主席如果拿三万楼，怎么看外界都要他自己回吗？主席现在是不是没有让再来查证要找这个第三方的单位呢？主席，梁秀菊为什么没有继续帮你管账呢？是不是要避嫌这个球员兼裁判的问题呢？避嫌想问他的口吻嘛？刚才那个费用找黄先生确实要指定位。你是不是没有开门啊？什么事？什么事？陈医师，拉一下，拉一下脚。另外一件事情，就是看1.2亿的豪宅，陈医师有帮女儿看房吗？你可以关吗？真的，请小心，小心。好，关门。主席，小心那个镜头会坏掉。主席，我没有关好。主席门没关好，拉着拉着按一下。啊。柯文哲一早罕见跟太太陈佩琪一起出门上班，但不但没在针对政治现金说明，说好每天黄珊珊主持的查账记者会也只维持短短2天就喊卡。我们大家还在做比对，然后我们有必要的时候我们会整理好之后就会来视情况来召开，所以请大家好不用那么急，因为东西很多，我们也需要一一的在厘清。从立法院匆匆赶回党中央查账，民众党强调停权不影响善后小组运作，但根据平原媒体报道，记者会停开是柯文哲亲自下令，担心危机处理反变扩大危机，但党中央严正否认。这没有主席下令不下令的问题，这是我们查账小组，我们会相关的资料汇集之后，我们会视情况来对外开。不过回顾这两天记者会，不止公布的查账内容。内容有限，例如把99元误登为98元，美西团支出漏报，民众党声称是124,534元，但民进党议员林亮君发现应该是274,766元，质疑民众党计算方式错误。但柯文哲对申报细节一问三不知，也被网友翻出2016年他为美和事案炮轰前台北市长郝龙斌这段话。对啊，你两个确实都唔知影是啥，什么都搞不清楚，啊何必细细。当时批评郝龙斌嘴上不留情，如今深陷创党以来最大政治危机，回力标晚了8年，依旧重重打脸。